天气。上学不完背语系，废话最讲蹲隔壁。初出茅庐青涩不可欺，鸿鹄展翅苍茫秩序。无所谓明个错综不惧，破天际渐渐刺的谜题。轻若困境里蜕变出浩瀚勇气，不忘江湖路上历练峥嵘侠义。年华一笑便是灵犀，高歌行万里。少年梦逐浪入城，边疆行卷可年轮。年华未曾遇伤痕，敢闯荡才算人生。方寸间棱角激昂青春，擦拭过岁月风刃。天涯凌云尽所能，是你我并肩又一程。萧楚河，永安王，有必要这么激动吗？为何不能如此激动？现在想把我们扔下船来不及了。你就是那个为琅琊王庇护而甘愿获罪，丢掉皇子身份流落江湖也不肯回头的永安王。好，太好了！我听闻你的故事很久了，我很欣赏你。世俗所论，我乃获罪之身。哼，你可知那只是世俗所论。琅琊王是何人？怎会谋逆？书上没有这样的道理，这天下间更不应该有这样的荒唐事。我只恨无法与你并肩站在一起，去论一论那公道。你果然是财主家的傻孩子，穆公子。若你上岸之后遭人刁难，去找金衣兰月侯，他会帮助你的。金衣兰月侯也是妙人。好，我记下了。来，先喝酒。此酒名秋露白，乃是帝都天启碉楼小筑所酿。据说只有每月15那一日，他们才会拿出3壶来招待贵客。就算是我们青州穆家，也是费了好大的功夫才弄来了这一瓶。萧兄是皇族之人，想必十分想念这酒吧？哦，穆春风，我好心提醒你，你知道萧瑟的身份，你想要表忠心攀关系，这些都没什么。但你应该先问问他想不想当皇帝，小心又看走了眼。想不想当皇帝又如何？我是个商人，你可以怀疑我居心不良，但绝对不要怀疑我眼光不行。哎呀，此酒名寒檀香，乃是男爵落香城的名酒。酿制之后，藏于百尺寒潭之下，1年后取出，味凛冽，还有淡淡桃花香。比起这秋露白，更胜一筹。寒檀香确实是不可多见的佳酿。哼，你们不大爱喝酒吧？爱喝，我非常爱喝。那你们平时都爱喝什么酒啊？风花雪月虽然绵柔了些，却是最常饮的酒。不过不同的节日该饮不同的酒，桑洛、新丰、屠苏，都是好酒。但是最好喝的还是那7盏星夜酒，只可惜能喝的机会很少，偶尔蹭一蹭30尊的光。你能喝到7盏星夜酒？我也常喝，这有什么好稀奇的呀？我觉得不如风花雪月好喝，太烈了点儿，不够甜。你是不是忘了我师父是谁了？哦，嗨，来，喝酒，喝酒。萧兄，敬诸位。好香的桃花味儿，酒不错。嘘，
确实是好酒。堂兄，春风也是好酒之人，不知此次回到北离，可否带春风喝一次那星夜酒啊？啊，实在惭愧，最后一坛酒，上次被我们几个偷偷给喝光了。师傅在外出云游，也不知什么时候才能回来。也罢，上次如剑仙不是送了你一本酒经吗？里面没写酿酒之法吗？酒经，堂兄可否借我一看？你喜欢酿酒啊？竟然是这本书，果然是这本书，这本书很珍贵，太珍贵了。不行，不能再看下去了，再看下去与偷窃何异啊！穆兄言重了，一本酿酒的书，我也没什么兴趣。只不过这是前辈所赠，我也不方便赠与你。你若喜欢，拿去看2天便好。糊涂！小白脸服30杯，指尖好气响春雷。虽然我也只是听先生提过，所知甚少。不过我所珍视的东西，绝不会像你想的那么简单。我突然想起来，之前喝过大城主的酒，第2天早上起来功力突飞猛进。莫非那酿制之法也在这本书中？师傅酿的酒，的确可以提升境界，不假。难道真的是从这本酒经里学到的？就算不是，大师兄你学了以后，也可以让我们饱饱口福呀。你们俩少喝点。这酒虽然好喝，却是烈酒中的烈酒。好酒！刘启，去哪儿啊？我与乘风向北行，雪落轩辕大如溪。我与借船向东游，穿越仙子迎风力。我欲踏云千万里，要等你我喝。我们之巅沐日光，沧海绝境现青山，长风万里雁归来，无限天涯人不回。不见天涯，人不回。好诗，这诗意豪迈，却从未耳闻，不知是何人所著啊？是世间少有的奇人，也是我的朋友。1、2、3，这个剑往上抬，剑指摆好，弓步下去。你的马步在往上蹲，动作他们都不在，这骆明轩倒成了实际的真正大师兄了。自己都没练明白呢，别把人教坏。继续。有客人来了。白小棠。四光城主，尹长老。2，幸会。白小棠弟子来我雪月城有何贵干呢？江湖风波定，金榜论武名。金榜，这白小棠很多年没有颁过金榜了。看来白小棠认为，雷家堡一战是江湖一个新的开始。枪仙，请关榜。哎，我看看。你来念。哎，谢谢三城主。金榜第1榜，百兵榜。
枪仙司空长风，持枪乌月枪；剑仙孤剑仙洛青阳，持剑九歌；如剑仙谢轩，持剑万卷书；怒剑仙严战天，持剑破军；雪月剑仙李寒一，持剑铁马冰河桃花。玄剑仙已经陨落了，5大剑仙变为4大剑仙，实在令人惋惜。是啊。刀仙霸刀谭台破，持刀麒麟月；鬼刀摘月君，持刀阴阳；温柔刀苏雨落，持刀池落。酒仙百里东君，兵器、拳头以及所有。师傅，我找到我的名字了！你看，金榜第2榜梁玉榜第8名，雪月城弟子骆明轩。师傅，我进金榜了。才是个垫底的，有什么好高兴的？等到明年啊，我一定再上去看看第7名啊！哇，第7名是师姐，雪月城弟子司空千洛。第6名望城山弟子李凡松。第5名雪月城雷家堡剑心种弟子雷无钱，名号好长啊。第4名唐门弟子唐泽。第3名雪月城弟子唐莲。哎，没有第2名。哦，有2个第1名。梁玉榜守甲无双城弟子无双，守甲天外天弟子叶安世。雪月城弟子占4席，可守甲2位却都轮不上。如今江湖上人杰辈出，拿不到守甲也没什么。还有一榜，由我口传。什么？冠绝榜。冠绝榜，此榜不是早就已经封了吗？师傅什么意思？冠绝，顾名思义，冠绝天下。一旦上榜，就有第1名和第2名。得第2名的永远想得第1名，而得第1名的就要面对天下的挑战。据我所知，姬若风在10多年前已经封了此榜，现在再度打开，难道这么多年，这天下第1的争论就要自此终结吗？我只是传榜之人，如果雪月城不想接，那我便离开。不，你说。冠绝榜4甲：严战天、谭台破、谢轩、黎天。冠绝榜第3甲：司空长风、摘月君、唐连月。冠绝榜第2甲：洛青阳。看来大冲主果然是守甲了，以及百里东君。冠绝榜念到现在都没有听到我的名字，莫不是我成了那守甲？堂主说了，雷前辈跌境已久，如今重入逍遥天境。那日上望城山，更是与赵玉珍打了个平手。虽然赵玉珍留了手，但前辈重回巅峰已是必然。不必紧张，这都在意料之中。我意外的只是，这天下间还有谁能在百里东君和洛青阳之上？天下第1不是洛青阳就是百里东君，你来个并列第2。冠绝榜守甲，有守甲，有，还有在大冲之上。谁呀？冠绝榜守甲，莫一。莫一，不认识啊？报出来了。告诉我，谁是莫一？我当了20年雷家堡总管，对这江湖早已烂熟于心。莫一此人，未曾听闻。莫一，久违的名字了呀。过了这么久，终于快到了。
前面就是三蛇岛了。穆公子，请放心，你要的东西，我们一定会替你抓到的。不必了，他的身子快撑不住了，你们还是要抓紧时间。至于三蛇岛的事，就交由我们穆家自己来解决吧。好，那便多谢了。哦，对了，我这里有些毒药，你们捕蛇的时候或许有用，拿着吧。多谢。穆公子，这来都来了，不跟我们去岛上看看仙人啊？不了，比起拜神仙，还是我兄长的春天更重要。萧兄，这三蛇岛以后的世界，就没有人再见过了，你们能找得到吗？况且，茫茫大海，你们又拿什么来辨认方位呢？穆公子有什么建议呢？此次出行之前，为了防止发生意外，我们特意请了一位观星师。我以前也学过观星之术，倒也能自己分辨方位。你的那点观星术能派得上什么用处？哎，叶姐姐，叶姑娘，你不是随大将军一起回天启了吗？我不是真心想回去的，便找了个机会出来。那你真心来这儿是，自然是为了助他。父亲怎么想我不知道，我只想助他回到天启。因为我小的时候帮过你。不，因为我们是朋友。对，因为我们是朋友，朋友就应该远赴万里的互相帮助。你倒是开心了。许久没见了。啊，许久不见了。那个，你又漂亮了。哈哈，叶姑娘年纪轻轻，能力却超过那些浸淫观星术几十年的大师们。我还纳闷儿，你为何愿意来我这儿应招？原来也是为了萧兄啊！正好，我们去三蛇岛是有地图的。叶姑娘，你就随萧兄一同登岛吧。多谢。萧兄，你想我几日后来接你？我还能活几日？5日。那就7日。7日后来接我。好，7日后我会准时来接诸位。诸位一定要平安的活下来。多谢穆公子。多谢。我会。这就是大出主在地图上说的暗流吗？对，天
其天下共存，与日月同乐。说的大概就是这样。贵客临至，荣幸之至。仙人，冒昧拜访，还望仙人见谅。这些年，已经很少有人能来到这里了。既然来了，便是缘，何来的冒昧？哎，这仙人看起来挺好接触的，咱们走。我总觉得这仙人身上有种很熟悉的气息。你见过他？好像见过，又好像没见过。还不知道你们从哪儿来？啊，我们是从北离过来的。北离，许久不曾听到这个名字了。啊，仙人知道北离啊？我不仅知道，北离是我的出生地。我曾经在那儿待过一段很长的时光。看来你们赶了很长的一段路，大家都很疲惫了。既然来了，就别强撑着了。多谢仙人。哇，哎，仙人，您能不能不用手指我，请您摸一下我的头顶？为何？啊，书上说仙人扶我顶，结发寿长生，我想得长生。从前有一个人希望我摸他的头，然后呢？后来我把他修到的山崖一掌击碎了。啊，那个，要不然还是指一下吧。哦，点一下我的眉心就好。所以说是二位有事寻我。为何猜测是我们二位？他们三人虽然身心疲惫，但气息醇厚，睡一晚上即可恢复。可二位有所不同，一个气息紊乱，就快要死了；一个天生有缺，应该早就死了。果然是神仙，连脉搏都不需要拔，看一眼便知道他们的病机。先生说的没错，你身上有一股很熟悉的气息。仙人，我们见过。你不用叫我仙人，我叫莫一。莫一先生，你究竟是仙人还是？哎，我已经60有4了。啊，你看起来跟大师兄差不多大，果真是神仙啊！我师父曾经告诉我，仙人境界有所不同。如今的我，只能算得上地仙。地仙，所谓地仙，就是能改地上之事，改不了天上之命。先生，那我们的事算地上之事吗？自然，他们俩我都能医，也都可以医。那太好了。不过，我有个条件。神仙也会谈条件啊？自然，我助你们成地上之事，你们得帮我改天上之命。前辈要改什么天命？我要一个离开的人，重新回到这个世界。我们如何帮得到前辈？你最多只有3日，明日我向你们要一样东西，你们若给了，我便医好你。什么东西？到时候自然就会知道了。莫一先生，请问你可曾见过我师父百里东君？他1年前离城而去，说是要到海外仙境
求得一位酒饮，不知先生可曾见过他？我很多年前见过他，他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人。他酿的酒很好喝。自从那一次别离之后，我就再也没有见过他了。或许他骗了你们。3日之后，我给你全新的体魄，你们给我想要的东西。这算哪门子神仙啊？还要跟我们做交易？你去寺庙求平安，也要烧上3炷高香。更何况我们是有求于仙人，付出点代价也是正常的。不过我实在好奇，我们身上有什么是仙人所需要的？我倒是有个想法，比起仙人来说，他更像我们江湖当中传言的另外一种境界。神游玄境，对，可静坐闭目，神思却畅游在千里之外，乃是逍遥天境之上的一品至高境界。就连我师父都未曾到过这个境界。而莫一先生的御风而行、瞬息而移的身法，更是与这神游玄境很是相像。不管是神仙也好，神游玄境也好，我总觉得这个莫一怪怪的。我跟随国师起剑咒修行过很长一段时间，他身上的气息与国师很像，似出自同一道门，甚至他身上的道家仙气更胜于国师。可是提到愿望的时候，他的眼神突然变了。变什么了？游仙堕魔，不寒而栗。这位莫一先生，跟我们想象的有些不同。那怎么办啊？萧瑟的性命只剩下3日了。先经过起变吧，看看这3日之内我们能不能找到什么线索。也许是我们想多了呢。你们待在这儿，我去找我师父。哎，大师兄，你放心吧，我了解我师父的，他只要答应了，他一定会做到的。我相信他一定在这个仙山里。我也认为百里东君来过这里。师傅，我们能帮帮他吗？你是神仙吗？我不是神仙，我只是个普通人。那老先生要买我吗？我可以帮你葬了你妹妹，但不会埋你。你只需做我的徒弟，跟随我修道。修道？修道是修成神仙吗？若我修成神仙，能救回我妹妹吗？我做不到，也没见过能做到的人。但你以后会比我厉害太多。我不及你，没资格说可不可以。好，我答应你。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徒儿叫莫一。莫一。若依，昨天你说莫一和齐天辰身上的气息很像，难道他也出自青天剑？国师在进入青天剑前，曾拜黄龙山修仙士清风道人为师。我记得他曾经跟我说过，清风道人晚年的时候收过一名小弟子，那名弟子天赋惊人，短短3年，他的修为和造诣已在门内排得上前2，仅在国师之下。可那时国师已经修道16年，他却只用了3年。3年。他若继续留在北离，日后定可成为天下第一。可是他却坚持要出海寻访仙缘。
他想远离凡尘，成为真正的仙人。清风道人拗不过他，便随他一起出海，可是便再也没有回来。所以你怀疑这个人就是莫一？若真的是他，那他说的改天命之事，便是救活他曾经的妹妹。人都已经死了那么久，就连尸骨都不知飘散何处，怎么救活？生老病死是天道，强行扭转生死便是鬼道。但是你的病得治，我们已经没有退路了。接下来的事你要听好，这是我们唯一的机会。馒头吃可以吗？我长大一定会报答你的。里面有人吗？有人吗？可以给点稀粥吗？我妹妹快饿死了，我给你做工不要工钱。有人吗？有人吗？有人吗？家里有人吗？要不是我阿爹当年救了你们，你们早死了。你们竟然见死不救！哥哥，你回来了。绿儿，哥哥没用，还是没有找到吃的。哥哥，你看这是什么？饼，哪来的？刚才路过了一位好心的大师，他给了我2张饼，我已经吃了1张。这张是特意留给哥哥的。你吃过了？嗯。绿儿，绿儿，绿儿，你醒醒！小绿儿，哥相信我们很快就会见面了。莫一先生，虽是蝼蚁，却也碍眼。先生为何要这样？仙人忘情，原来这才是你的真面目。你很聪明，也很优秀，可惜了。这一回，你得死！师傅吗？师傅，你在这里吗？他醒了？不可能！你在这里吗？看来他根本就没有醒，只是你的气息他太不熟悉了，本能的护了一下。也罢，喝了孟婆汤，便不会再醒来。就让这对师徒困死在洞中。
师父，师父，师父，你醒醒！我是唐莲，师父，师父。师父，这喝的是什么酒啊？竟然会睡得这么沉。破汤。冠绝榜第3甲，雪月城百里东军。师父，师父，我名扬天下了。只是为师不明白，你为何要执着于“名扬天下”这4个字？年少时，我曾遇到一个姑娘，对其一见倾心。她对我说：“等你成为那名扬天下之人，我就知道你在哪儿了。我来找你。待我名扬天下，便是我们重逢之时。”他好像来了。你是谁？你是在问我的名字吗？嗯，我叫百里东君。东君，这个名字很好听。当年忘了问你最重要的一件事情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月瑶。师父，师父，怎么会是你？你为什么要假扮成月清的样子？为什么刚才要故意按我那一招？你放过他吧，就当是我替他去死了。他所有的恶都由我来承担。不，跟我走，我带你去找长风，他能治好你。来不及了，因为我已经死了。死了。我们相遇，我们重逢，这些你都还觉得熟悉吗？因为我们在梦中啊。你从一开始就知道了。喝了孟婆汤，忘记的事情会想起来，离开的人会再回来，所有的事情都会改变。你要醒来，还是沉浸在这场大梦之中？我想活在你永远存在的世界里。我等了很久，就是为了这一天。傻瓜，我已经死了。